你知道时下大家都在研究的 BIM 究竟是什么吗？你有用过 Grasshopper 来操作过你的设计吗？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认识 BIM 的真面目，以及那些正在迅速窜升的数位工具吧。各位正在记住 K 的快捷键的朋友们，大家好啊！又来到了我们每周的特别节目 In the Future We Only Talk Architecture， 而我是主持人嘉佑。上周呢，我们介绍了 K 的历史以及如今的发展。这周我们将会来介绍 BIM 现今的技术以及它的突破点。很多同学呢，可能就会想说 BIM 只是一个单纯的建模软体或者是工具而已，但实际上呢 BIM 并不只是如此哦。BIM 的核心概念呢，其实就在于将建筑模型中的各种资料类型来进行整合，利用三维视觉来模拟现实情况，帮助我们来优化施工流程，以至于后续的养护工作。而当今建筑技术最前端所要处理的呢，已经不只是统整单一建筑的资讯了，而是将 BIM 这个概念与机器学习或者是物联网等资讯整合起来使用。听到这里，你是不是已经有点头昏眼花了呢？不用担心，接下来我们将会透过说故事的方式以及几个实例的分享，让大家一起来认识最火红的 BIM。那在正式进入主题之前呢，先让我们进一段30秒的小广告。还记得我们上周聊了 CAD 的发展历程吗？当时的人们为了解决手绘难以大量复制以及精确度欠佳的问题，进而寻求电脑的帮助。然而当时在开发 CAD 的技术时呢，其实并没有考量到建筑具有高度的复杂性，导致制作出来的 3D 模型当中的各种资讯，例如坐标、尺寸、材质、体积等等，在模型建完之后难以被重复利用。简单来说呢，就像是一本字典，但是少了目录还有注音的分类，导致你想要查找字词时呢，根本不知道从哪里下手。而随着电脑技术在建筑领域的发展，许多建筑人也意识到了这个问题。1975年 BIM 之父 Charles Eastman 在 AIA 杂志发表了一篇文章，提出了一种名为 BDS， 将各种建筑资讯系统化整合在单一模型中的构想。Eastman 认为透过 BDS 这套软体，渴望将既有的工作成本降低超过50%。1977年呢 Eastman 发表了一篇名为 GLIDE 的研究成果，当中展示的内容更构成了现今 BIM 软体中绝大多数的分类形式。而就在这些美国厂商相互竞争的同时呢，一名天才的苏联工程师发表了一套全新的软体 Revit。1997年的 Erwin 和 Leonid 成立了 Charles River Software 公司，这两位雄心勃勃的工程师呢，希望打造出业界最强大的 BIM 软体。3年后 Revit 诞生了，两人对这个全新产品寄予厚望，希望倾全公司之力投注在这个软体的未来，甚至直接把公司也更改名称成为 Revit Technology Corporation。 而在刚推出不久的2年后，已经是建筑软体老大哥的 Autodesk 看见了 Revit 的潜力，希望借重 Erwin 和 Leonid 既有的开发经验与能力，协助 Autodesk 的发展。于是再三考量下，于2002年宣布将并购 Revit Technology 这间公司。Revit 将各种参数化的建筑元素整合在一个平台当中，而它的相关软体 Navisworks 同时也导入了第4维度，也就是时间的概念。这使制作工程合约时，甲乙双方能够依照 BIM 模型的资讯，更精确地掌握工程进度的规划。
而随着科技的演进 Revit 除了参数化建模具有例如自适应元件等弹性更高的功能之外，透过 Autodesk BIM 360，除了可以让不同的使用者在同一个专案中进行协同操作，更导入类似 PNIS 专案管理资讯系统的概念，使每个使用者都会各自依照职位的差异，在既有的工作流程下去进行系统化的操作，使工程人员对于专案的进度以及工作伙伴的工作成果都更能够有全盘完整的掌握，使 BIM 的核心价值更进一步的被实践出来。而除了 BIM 的发展之外呢，如今建筑科技的应用也已经突破了以往建筑整合资讯的部分，例如建模软体中 Rhino 的 Grasshopper 外挂便是近年来最受瞩目的数位工具之一。它将程式逻辑的概念融入了建模、分析、规划等建筑设计的流程之中，使这些作业能够在同一个软体操作的同时，也具有极高的修改弹性。甚至因为其开源软体的性质，世界各地的使用者也都在 Grasshopper 这个外挂上开发了更多不同功能。例如近年讨论度极高的机器学习也已经被导入了 Grasshopper 当中，使用者可以任选不同的演算法去对应不同的工作需求，进而训练出预测模型，进行各种模拟生成的作业哦。令人兴奋的是，19年的 Rhino Inside Revit 功能更被提出，此后 Grasshopper 与 Revit 的联动更为方便，不用担心转档过程中丧失大部分的资讯内容，使整合的概念得以跨越不同软体的疆界，同时设计师或是工程方得以更有效率的去进行资讯分享的作业哦。未来呢，或许施工的重要考量元素天气也会结合进软体之中，优化工程进度的评估系统，或是提供现场人员进行施工参考，或者呢，利用机械手臂代替我们做许多施工现场需要顾虑安全的工作。另一方面呢，资深建筑师所具备的知识与经验，也可能转化为加入机器学习的输入数据之中，进而让电脑程式可以将建筑个人的直觉结合客观的数据资料，创造出理性自动化的设计成果，让设计与现实的结合又再往前一个世代。Charles Eastman 教授于去年与世长辞，享年81岁。从1975年开始，他提出了 BDS 的概念后，如今呢也已经过去了将近半个世纪。这些建筑巨人或许不像科比意或者是扎哈哈蒂等建筑大师一样，都是建筑人朗朗上口的名字，但他们伟大的贡献形塑了我们今天的工作形态以及建筑的发展。如果不是伊凡苏泽兰提出的 Sketchpad，或许我们不会那么早进入电脑制图的作业形态，如果不是 Eastman 等人提出的 BDS 理论，或许我们现在也还在浪费时间解决一堆设计错误。我们也希望呢，透过这个频道让大家看见更多元的建筑面向，也仅将这部影片呢献给那些默默付出的建筑巨人们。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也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也不要忘记分享给你的朋友哦。本周呢将会有一支关于 Revit 建模的教学影片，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也千万不要错过哦。那么我是未来建筑事务所的嘉佑，我们下次见，拜拜。